一口一颗，一口就低。底的非常凶的黑虎是我们的下一家巡环赛。有白娘阿珍要去现场。好的，那一个对，正是慕云花二百也好，咋做准备啊？米妞打米妞啊！黑虎也会扣哦。八十八号叫李国说，他的名字叫小心你的眼，他刚才把我龙里老鳖啊，李国是金鹰老鳖。两个都是老扣啊，我们的黑虎是一个打侧身的一个高手，你的侧面千万不要暴露给他，传给他的话就会跟推土机一样，就把你推到场外去。非常感谢啊，我们陆家奎老鳖要加入我们粉丝斗牛大赛五百元。相信我们黑虎能赢的，请把黑虎打在公屏上。相信我们的八十八号能赢的，请把八十八打在公屏上。我看一下我们的直播间，是对我们的黑虎有信心，还是对八十八号更加有信心？网络卡了，可能是太精彩了，没事，我这里有录。啊，对八十八号有信心是吧？主播是支持黑虎的，主播支持黑虎啊。黑虎是个侧身非常厉害的选手，而且黑虎的父亲就是我们粉丝的父亲。啊，你看到没有？他侧身厉害吧？他把八十八号扣起来了。好，看到没有？咱们七号，把八十八号扣起来了，准备转侧身攻击，把它推起来，推起来。推八十八号，八十八号准备扣他。黑虎，能冲能撞，现在不卡了，现在不卡了。谢谢你了，好，你想扣他眼睛没那个厉害，你想扣的时候，我马上把车扔。对，太精彩了，真的。扣的话，他有个缺点就是。他扣的时候，他扣的时候，他把侧面弄出来，弄出来以后就是。五一的网络标哇，搞定了，我们卖副轻功。成扣，没有，好扣到，还有居然把我的八十八号又扣起来。对，这两个就八十八的形角啊，它的短小精悍，非常的适合扣眼睛。那时候呢，还有开发的，连扣起来啊！你啥叫自己给我摸？哎，这两个打的才挺强气的，这两个打的好看了没有？一个准备抽，好，好打侧身，侧身，侧身，你给他看的话，推到墙上，推到墙上，看到没有？给他侧身要吃亏了。好，打起来了。黑虎啊，一直想打我们的八十八的侧身，但八十八号没有给他机会。压下去，摸到，摸到，捡起来，马上一下一下没扣，谁好？没扣这个老扣啊！还有还有，对，黑虎的技术很好，八十八号算是短身脚也上扣，但是暂时来说对黑虎是太好的一个办法。扣了八十八啊！但是我们的八十八号会一击命中的。看这个。八十八，僵持阶段的时候，运动的精力度，相当精彩，相当精彩。黑虎的左边的眼睛啊，都有一点点泛红了，应该是刚才抠到了。严哥，你眼睛闭起来。相当的凶，不怕你抠。好，看到没有？抠完，打侧身，看到没有？又给他一个机会。没有进决赛啊！好，八十八号也不会轻易的。黑虎会反扣，对的，黑虎压得很厉害。八十八号一直想机会想扣他，但是黑虎的不夸张牛角把他的牛角顶走，然后去打他的一个侧身。黑虎相当的聪明。八十八就是牛盘里面啊，已经有点深。哎呦，又卡了！我的天，怎么搞的今天？八十八号也是一个技术比较全面的选手啊，他是抠眼睛非常厉害的，他的外号叫做小心你的眼。他已经把猴爸的眼睛抠红了，现在把黑虎的眼睛也是抠红了。这一天不卡，这一天不卡，这一天不卡了。关键时刻我也没办法，看看。要抠起来，这边我们的黑虎又打到了侧身的机会。关键时刻克掉链子，不是我故意的。黑虎很厉害啊，黑虎一直躲到底下去，把牛角插到他的脖子底下。哎，咱们公屏亮起来，公屏。下家巡花赛，白娘阿珍要提醒好。对，都是慕云花二百也好，在外做准备啊。黑虎的主人的微信啊，你可以在我们的昨天决赛的那条视频上找啊，他是有回复的。他进了是吧？黑虎的主人是昨天获得了我们的
死板在冠军的话，这个不是说手机的问题，这是网络都是楚邦物流，看到没有？他的称号的楚邦物流，楚邦物流黑虎，昨天的是楚邦物流金刚。看好七号会看好八十八，七号会八十八，你们看好七号是八十八，好吧？不会的，应该。现在时间已经到了5分30秒了，基本上要通知叫牛角了。这场比赛很可能会暂停。快，说高手对战了，不会那么快，他分分胜负的。双方马上就急了，打一个侧身。哎呀，双方就不会跑。那你扣我的时候，我就撞你侧身。十几刀，吊脚。工作人员，快点啊！